今天快船在客场挑战马刺，全场比赛上半场比赛快船打爆马刺，但是下半场比赛风云突变，马刺奋起直追，最终快船还是输掉比赛。洛佩兹火力全开，投篮19中11，三分8中4，得到第二的26分，提供了强有力的火力支援，抢了6个篮板和4次抢断，攻防两端表现无可挑剔，送出2次助攻，不仅能自己得分，还能帮助队友得分，表现非常不错。不愧是比祖巴茨强的人。琼斯疯狂打铁，投篮12中4，三分7中2，罚球2中2，只得到可怜的12分，抢了3个篮板，送出2次助攻，表现非常全面，但是火力严重不足，同志仍需努力。邓恩表现一般，投篮5中2，三分1中0，只得到可怜的4分，抢了7个篮板，送出第二的5次助攻，表现非常全面，但是火力严重不足，同志仍需努力。桑德斯表现高效，投篮7中4，三分3中2，得到10分，抢了4个篮板和2次抢断，送出1次助攻。米勒替补不错，投篮6中4，三分2中1，罚球2中2，得到11分，抢了2个篮板和1次抢断，送出最多的6次助攻。马瑟林疯狂打铁，投篮11中3，三分太铁了，只有2中0，罚球太差了，只有4中2，只得到可怜的8分，抢了3个篮板，送出1次助攻，同志仍需努力。卡哇伊火力全开，投篮20中10，三分太铁了，只有6中1，罚球10中9，得到最高的30分，提供了强有力的火力支援，抢了9个篮板和3次抢断，攻防两端表现无可挑剔，送出3次助攻，不仅能自己得分，还能帮助队友得分，表现非常不错，不愧是老大。加兰因伤缺席，快船交易哈登亏惨了，可以送走了，大家说是不是这个理？